家好，我是莉莉安。今天要为大家做的开箱文是什么呢？是这个空气净化器。那它的食物是这样，觉得还蛮简约大方的哦，而且体积也不大。那放在办公室里面，其实是还蛮节省空间的。好，那再来就是它前面的这个图案，有看到吗？有看到吗？以及后面的图案，它这个是可以客制化的哦。那他们这一次刚好是跟 Open 奖有做合作，那所以我觉得还蛮可爱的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我觉得它的颜色搭配也很不错，所以这个是我喜欢的颜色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底端啊，它底端有一个这是什么呢？这个是收集毛屑的地方。好，这样就打开咯，轻轻松松的就打开了。那这个就是毛屑的集中网。那它这个是可以做清洗的动作，所以它是非常节省钱的。我们不用另外再多花钱去购买滤网，你直接冲洗就好了。那这样子就直接就套上去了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然后呢，它这个要怎么充电呢？看它这边有一个插头，那厂商有附了这个 USB。那这个在办公室使用的时候是非常的方便的，我们可以直接插在电脑上面。所以我决定了，我下个礼拜一我要把它带去公司，放在我的桌子上面，应该就可以一整天让我呼吸到新鲜的空气哦。谢谢，今天的分享文到这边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